长，奉事师长，读书千遍，读书千遍，其义自现，其义自现，落实生活，落实生活，确实做到，确实做到。人之初，性本善。人之初，性本善。性相近，习相远。性相近，习相远。苟不教，性乃迁。苟不教，性乃迁。教之道，贵以专。教之道，贵以专。习孟母，则邻楚。习孟母，则邻楚。子不学，断机杼。子不学，断机杼。窦燕山有义方。窦燕山有义方。教五子，名俱扬。教五子，名俱扬。养不教，父之过。养不教，父之过。教不严，师之惰。教不严，师之惰。子不学，非所宜。子不学，非所宜。幼不学，老何为？幼不学，老何为？玉不琢，不成器。玉不琢，不成器。人不学，不知义。人不学，不知义。为人子，方少时。为人子，方少时。亲师友，习礼仪。亲师友，习礼仪。香九龄，能温席。香九龄，能温席。孝于亲，所当执。孝于亲，所当执。融四岁，能让梨。融四岁，能让梨。悌于长，宜先知。悌于长，宜先知。首孝悌，次见闻。首孝悌，次见闻。知
某树，是某文。知某树，是某文。一而十，十而百。一而十，十而百。百而千，千而万。百而千，千而万。三才者，天地人。三才者，天地人。三光者，日月星。三光者，日月星。三纲者，君臣义。三纲者，君臣义。父子亲，夫妇顺。父子亲，夫妇顺。曰春夏，曰秋冬。曰春夏，曰秋冬。此四时，运不穷。此四时，运不穷。曰南北，曰西东。曰南北，曰西东。此四方，应乎中。此四方，应乎中。曰水火，木金土。曰水火，木金土。此五行，本乎数。此五行，本乎数。食甘者，假至鬼。食甘者，假至鬼。食二之，子至亥。食二之，子至亥。曰黄道，日所禅。曰黄道，日所禅。曰赤道，当中全。曰赤道，当中全。赤道下，温暖极。赤道下，温暖极。我中华，在东北。我中华，在东北。曰江河，曰淮济。曰江河，曰淮济。此四渎，水之济。此四渎，水之济。曰岱化，松横横。曰岱化，松横横。此五岳，山之名。此五岳，山之名。曰士农，曰工商。曰士农，曰工商。此四民，国之良。此四民，国之良。曰仁义，礼智信。曰仁义，礼智信。此五常，不容问。此五常，不容问。地所生，有草木。地所生，有草木。此植物，片水露。此植物，片水露。有虫鱼，有鸟兽。有虫鱼，有鸟兽。此动物，能飞
走，此动物能飞走。稻粱熟，麦黍稷。稻粱熟，麦黍稷。此六谷，人所食。此六谷，人所食。马牛羊，鸡犬豕。马牛羊，鸡犬豕。此六畜，人所饲。此六畜，人所饲。曰喜怒，曰哀惧。曰喜怒，曰哀惧。爱物欲，七情具。爱物欲，七情具。青赤黄，及黑白。青赤黄，及黑白。此五色，目所视。此五色，目所视。酸苦甘，及辛咸。酸苦甘，及辛咸。此五味，口所含。此五味，口所含。山椒香，及辛朽。山椒香，及辛朽。此五嗅，鼻所嗅。此五嗅，鼻所嗅。刨土革，木石金。刨土革，木石金。丝与竹，乃八音。丝与竹，乃八音。曰平赏，曰去入。曰平赏，曰去入。此四声，宜调谐。此四声，宜调谐。高曾祖，父而身。高曾祖，父而身。身而子，子而孙。身而子，子而孙。自子孙，至玄曾。自子孙，至玄曾。乃九族，人之伦。乃九族，人之伦。父子恩，夫妇从。父子恩，夫妇从。兄则友，弟则恭。兄则友，弟则恭。长幼序，友与朋。长幼序，友与朋。君则敬，臣则忠。君则敬，臣则忠。此十义，人所同。此十义，人所同。当顺序，勿违背。当顺序，勿违背。斩之摧，大小公。斩之摧，大小公。至司马，五服中。至司马，五服中。礼乐射，御书数。礼乐射，御书数。古六艺，今不惧。古六艺，今不惧。为书学，人共尊。为书学，人共尊。记事字，讲说文。记
记事字，讲说文，有古文，大小传，有古文，大小传，隶草记，不可乱，隶草记，不可乱，若广学，具其繁，若广学，具其繁，但略说，能知源，但略说，能知源。蒙须讲究，凡训蒙须讲究，详训古明句逗，详训古明句逗，为学者必有出，为学者必有出，小学中至四书，小学中至四书，论语者二十篇，论语者二十篇，群弟子记善言，群弟子记善言，孟子者七篇止，孟子者七篇止，讲道德说仁义，讲道德说仁义，做中庸子思笔，做中庸子思笔，中不偏庸不义，中不偏庸不义，做大学乃曾子，做大学乃曾子，自修齐治平治，自修齐治平治，孝经通四书熟，孝经通四书熟，如六经始可读，如六经始可读，诗书易礼春秋，诗书易礼春秋，好六经当讲求，好六经当讲求，有连山有归藏，有连山有归藏，有周易三易详，有周易三易详，有典谟有训诰，有典谟有训诰，有事命书之奥，有事命书之奥，我周公作周礼，我周公作周礼，著六官存志体，著六官存志体，大小戴著礼记，大小戴著礼记，述圣言礼乐备，述圣言礼乐备，曰国风曰雅颂，曰国风曰雅颂，好四诗当奉咏，好四诗
当奉咏。《诗记》王，春秋作。《诗记》王，春秋作。欲褒贬，别善恶。欲褒贬，别善恶。三传者，有公羊。三传者，有公羊。有左氏，有谷梁。有左氏，有谷梁。今既明，方读子。今既明，方读子。错其要，记其事。错其要，记其事。无子者，有荀扬。无子者，有荀扬。文中子，及老庄。文中子，及老庄。君子通，读诸史。君子通，读诸史。考试细，知终始。考试细，知终始。农至皇帝。自羲农至皇帝。号三皇，居上世。号三皇，居上世。唐有虞，号二帝。唐有虞，号二帝。相揖逊，称盛世。相揖逊，称盛世。夏有禹，商有汤。夏有禹，商有汤。周文武，称三王。周文武，称三王。夏传子，家天下。夏传子，家天下。四百载，天下社。四百载，天下社。汤发下，国号商。汤发下，国号商。六百载，至纣王。六百载，至纣王。周武王，始诛纣。周武王，始诛纣。八百载，最长久。八百载，最长久。周彻东，王刚坠。周彻东，王刚坠。逞干戈，上游说。逞干戈，上游说。始春秋，终战国。始春秋，终战国。五霸强，七雄出。五霸强，七雄出。迎秦氏，始兼并。迎秦氏，始兼并。传二世，楚汉争。传二世，楚汉争。高祖兴，汉业建。高祖兴，汉业建。至孝平，王莽篡。
智孝平，王莽篡，光武兴，为东汉。光武兴，为东汉。四百年，终于现。四百年，终于现。魏蜀吴，争汉鼎。魏蜀吴，争汉鼎。号三国，气两晋。号三国，气两晋。宋齐继，梁陈成。宋齐继，梁陈成。为南朝，都金陵。为南朝，都金陵。北元魏，分东西。北元魏，分东西。宇文周，与高齐。宇文周，与高齐。代至隋，意图与。代至隋，意图与。不再传，师统绪。不再传，师统绪。唐高祖，起义师。唐高祖，起义师。除隋乱，创国基。除隋乱，创国基。二十传，三百载。二十传，三百载。梁灭之，国乃改。梁灭之，国乃改。梁唐晋，即汉周。梁唐晋，即汉周。称五代，皆有由。称五代，皆有由。严宋兴，受周禅。严宋兴，受周禅。十八传，南北混。十八传，南北混。辽与金，皆称帝。辽与金，皆称帝。元灭金，绝宋氏。元灭金，绝宋氏。余图广，超前代。余图广，超前代。九十年，国作废。九十年，国作废。太祖兴，国大明。太祖兴，国大明。号洪武，都金陵。号洪武，都金陵。代成祖，迁燕京。代成祖，迁燕京。十六世，至崇祯。十六世，至崇祯。燕乱后，寇如林。燕乱后，寇如林。李闯出，神气中。李闯出，神气中。清世祖，应景命。清世祖，应景命。敬四方，克大定。敬四方，克大定。由康雍，立乾家。由康雍，立乾家。
民安富，至饥夸。民安富，至饥夸。道贤间，变乱起。道贤间，变乱起。使英发，扰都比。使英发，扰都比。同光后，宣统弱。同光后，宣统弱。传九弟，满清末。传九弟，满清末。革命兴，废帝制。革命兴，废帝制。立宪法，建民国。立宪法，建民国。古今史，全在兹。古今史，全在兹。在治乱，知兴衰。在治乱，知兴衰。史虽繁，独有次。史虽繁，独有次。史记一，汉书二。史记一，汉书二。后汉三，国志四。后汉三，国志四。兼正经，参通鉴。兼正经，参通鉴。读史者，考实录。读史者，考实录。通古今，若倾慕。通古今，若倾慕。口而诵，心而为。口而诵，心而为。朝于斯，夕于斯。朝于斯，夕于斯。习仲尼，师相陀。古圣贤，上勤学。古圣贤，上勤学。赵中令，读鲁伦。赵中令，读鲁伦。笔记事，学且勤。笔记事，学且勤。披蒲鞭，血竹简。披蒲鞭，血竹简。彼无书，且知勉。彼无书，且知勉。头悬梁，锥刺股。头悬梁，锥刺股。彼不教，自勤苦。彼不教，自勤苦。如囊萤，如映雪。如囊萤，如映雪。家虽贫，学不辍。家虽贫，学不辍。如负薪，如挂角。如负薪，如挂角。身虽劳，犹苦酌。身虽劳，犹苦酌。苏老泉，二十七。苏老泉，二
二十七，始发愤，读书籍。始发愤，读书籍。彼既老，犹悔迟。彼既老，犹悔迟。而小生，宜早思。而小生，宜早思。若梁浩八十二，若梁浩八十二，对大庭魁多士，对大庭魁多士，彼既成众称义，彼既成众称义，而小生宜立志，而小生宜立志，盈八岁能咏诗，盈八岁能咏诗，觅七岁能复棋，觅七岁能复棋，彼颖悟人称奇，彼颖悟人称奇，尔幼学当效之，尔幼学当效之，蔡文姬能辨琴，蔡文姬能辨琴，谢道韫能咏吟，谢道韫能咏吟，彼女子且聪明，彼女子且聪明，尔男子当自警，尔男子当自警，唐刘晏方七岁，唐刘晏方七岁，举神童作正字，举神童作正字，彼虽幼身已仕，彼虽幼身已仕，有为者亦若是，有为者亦若是。全守夜鸡司晨，全守夜鸡司晨，苟不学何为人，苟不学何为人，蚕吐丝蜂酿蜜，蚕吐丝蜂酿蜜，人不学不如物，人不学不如物，幼儿学壮儿行，幼儿学壮儿行，上至君下则民，上至君下则民，扬名声显父母，扬名声显父母，光于前裕于后，光于前裕于后，人以子金满盈，人以子金满盈，我教子为易经，我教子为易经，勤有功，戏无益，
勤有功，戏无益，戒之哉，以勉励。戒之哉。